哇，哥哥姐姐们，没更新的这段时间，我瞒着所有的人偷偷的生了7个孩子，我甚至没有告诉我的爸爸妈妈，都说一个人带孩子会比较辛苦，但是我看到小宝宝的那一刻，我觉得一切都是值得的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孩子们，哦哟，真的是太可爱了，刚出生的小宝宝，胖嘟嘟的，暖和和的，每一根狗毛都是新的。这只是小老大，他的头让他妈舔的就像抹了发胶似的，都亮得反光。啊，这只是小老二，太活泼了，这个动来动去的，感觉他的力气好大。不要看他现在小小的，他以后长大是很大很大的一只大狗狗。这只是老三，铁包真的配色，每根狗毛都在反光。这只是老四，好像还没有睡醒的样子，他的小爪爪真的是太可爱了，好想一口吃掉。这个是老五，他刚睡醒，啊呜，还伸了个懒腰。这个就是老六了，我感觉他长得好像一只小狗熊。这个是小老七，最后一只了，是不是感觉跟前六只一模一样？你们是不是很好奇我是怎么分清他们七个的？啊，其实我根本就分不清，我根本就不知道哪只狗是哪只狗。所以我前面说的话都是瞎胡说的，你们都不要当真了，都不要相信。啊，拜拜。